没想到这么快就又回北京了，妈还以为你这次能多待几天呢。哎，妈，我就算是考上了，以后马上回来收拾行李啊。再说还不一定能考上，说啥呢？别啥？不管考上考不上，啊，在北京待着不舒服，随时回来，家里啥都有，啊，别委屈自己。对，家里用不着你操心啊。你要照顾好自己。哎呦，知道啦。你放心，穆弟，这儿还有我呢。叔阿姨到时候有啥事儿啊，随时跟我说就行。对，还有小弟儿呢。你就少让我爸妈喝点酒就行。哎，那不是那天高兴就没控制住。你放心，之后我肯定不喝了。哎，这不喝酒你还来干啥？啊？哎不，小弟儿哈。以后常来啊，哎，来和咱们喝酒就，哎，喝那么一丁点儿点儿 啊，这个没问题啊。哎不，小丁啊，哎，以后来叔叔家，咱们还是喝茶。哦，对，喝茶，啊，喝茶对身体好，是哎，茶好茶。我曾在黑夜感受迷惘。白浪，等你醒来看见这条信息的时候，我已经在火车站了。我的导师争取到了一个北京民族实验乐团的特招名额，我回去考试了。祝我好运吧，谢谢你给我带来了一段不一样的人生体验，也祝你一切顺利。最后说一句，我走了不代表你就可以不还钱了啊，好好努力哦。我身后最温暖的港口，那些梦关于未来，关于承诺，只有你会懂。那些梦淋过大雨，走过寒冬，你全都珍重。永远的翱翔在天空，追逐青春不落的风，是你陪我做过的梦。那些梦关于未来，关于承诺，只有你会懂。那些梦淋过大雨，走过寒冬，你全都珍重。勇敢地翱翔在天空，追逐青春不落的风，走过寒冬，你全都知道。